今天讲一本特别好的书，叫《一如既往》。这书能够提高我们大家的认知水平。什么叫一如既往呢？开头有一个引子，说2009年的时候，有一天，一个叫吉姆的人和巴菲特，在大街上开车，然后这个吉姆就问巴菲特啊，说你看金融危机这么严重，什么时候咱们才能走出这个危机呢？巴菲特问他说，1962年的时候卖的最好的糖果是什么？这个吉姆说不知道。巴菲特说是士力架。那么现在卖的最好的糖果是什么呢？巴菲特说还是士力架。然后两个人就陷入了沉默啊。这个小故事告诉我们什么呢？绝大多数的人都在努力的预测未来，就是我们只要在网上有人给你讲明年的走势是什么啊，什么行业是风口，这样的话，很多人就会点击收藏去看。事实上，我们更应该关注的是什么是不变的事啊。这里边最有名的一个说法是来自于贝佐斯，就是亚马逊的创始人。贝佐斯说，我们的决策应该基于未来10年不会变化的事情，这些不会变化的事情才具备让我们参考的价值，而不是未来哪些东西可以预测。所以这本书的作者为什么叫一如既往，就是他总结了23条他认为在人类社会当中长时间不会变的规律。我读下来觉得每一条规律我都相当认同啊。第一条规律叫做历史告诉我们未来无法预测。好多人特别喜欢预测未来讲明年，讲5年后，讲10年后。预言家都是怎么来的呢？预言家的唯一的需要就是多预言啊，只要你多预言，你一定能够预言准确啊，你只需要把预言不准确的部分忘记就好了，删掉啊，这样的话你总能预测对那么1-2个。所以有人会说，你看这是我在5年前录的视频，有视频为证。那当然是有视频，他确实说了，但他也说过很多不靠谱的呀。所以预测未来这件事情就完全不可能的一件事，因为未来是被大量的偶发因素决定的。这个作者有一次他说，历史是由很多不可预知、不可度量的事情决定的。他有一次跟2个朋友去滑雪，然后人当地呢立了一个牌子，说这个地方不许滑野雪。但3个年轻人就觉得没关系嘛，滑雪技术高，他们就滑下去了。结果滑的过程当中就感觉到了那个雪的松动，有一些那个雪面会飘啊，这种情况下你就失去了掌控力，就很危险。滑完了以后呢，他不知道为什么，他说哎呀，我先回去了，我今天下午有点事儿，我先回家了，然后我开车到那个山下跟你们俩见面。结果等他回去以后，开着车到那个山下等的时候，就发现他的2个朋友就没出现。他想哦，那可能是他们滑雪滑得比较快，就他们先走了。到了晚上接到电话，朋友的家人打来说他们俩在哪儿？他说他们俩应该滑雪回去了吧？哇，家里人就开始哭了，然后上山搜寻。警察一听这个事儿，说完了，肯定是雪崩，因为那个地方的雪是很松的。过了很多天，找到了2个朋友的尸体。然后他说是什么决定了我突然不去参加这个滑雪了呢？没有任何理由，就是他突然之间觉得我不去了。实际上我们在历史当中有很多事儿都是这样决定的。咱们读《三国演义》，对吧？诸葛亮借东风，这个风向只要一变，赤壁之战的结果可能就不一样了。虽然不是诸葛亮借的，对吧？这是历史上的这个事实，但是风向真的会决定一个战争的胜败。1915年的时候，有一个叫卢西塔尼亚号的货船从美国去欧洲，在路上，那个时候因为战争期间呢，1战战争期间大家都为了省煤嘛，这个船长突然之间下令说关掉一个炉子，关掉一个炉子，这个速度就变慢了。当然这个船长可以不关这个炉子，不关炉子你就正常速度走。但是这个船长说关掉一个炉子，那大家就关掉一个炉子，速度变慢。速度变慢以后，结果在大海上正好遇到了德国的这个鱼雷艇，然后德国的这个潜艇发射鱼雷，把这个货船炸沉。炸沉以后，直接导致美国向德国宣战，然后从而改变了1战的走势。所以你说1战的发生本来就是一个偶然，对吧？斐迪南大公被枪杀这件事儿跟那个司机走错路是有很大关系的。如果他不走错路的话，那个杀手就见不到这个斐迪南大公，就不会发生这个枪杀事件。但是1战的结束也跟偶然事件有关。如果这个船长不说要减缓速度，那可能美国就不会那么快的参战，1战还会打很长时间。
所以历史不可预测，这是我们要知道的第一条。这个认知本身就让人很不舒服，因为作为人类就希望寻找大师，人类就希望寻找有人能够前瞻，对吧？有巫师一般的这种能力，你今后要把这个东西放下，未来是不可预测的。第二个叫预测未来不等于预测意外，而意外才是关键。什么叫预测未来呢？比如我说人类的和平会变得越来越是主流啊，战争会变得越来越少，这是一个趋势性的预测。但是对于我们的生活产生重大影响的不是某一个趋势，而是某一些奇怪的意外，这些东西才会决定着我们未来的生活。而意外这件事情是无法预测的。比如说1961年 NASA 要送这个宇航员上天，他们为了测试那个宇航服，你知道培养一个宇航员多贵啊，对吧？花了好多的钱，然后培养一个宇航员，穿上宇航服测试这个宇航服密闭性。怎么测试宇航服呢？你不可能发射一次，而是让他们坐热气球，穿着宇航服坐热气球，坐到35公里高的高空，35公里高的高空，坐着热气球上去啊。然后这两个宇航员就在上面一直热气球上坐着，坐到35公里高空，很难受。然后等到那个说测试完毕啊，这个宇航服是合格的，开始下降，降落到大气层以内的时候呢，可以摘下面罩的时候，有一个宇航员就说：“哎呀，那现在呼吸一下吧，把面罩揭开就呼吸也没关系，因为你进了大气层了，所以很安全。”结果等这个热气球降落下来的时候，降到了一片水里边。到一片水里边了以后，谁也没有想到这个宇航员落水了。然后他穿着非常沉重的宇航服，又打开了面罩，快速的沉到水里边，水灌进去，把这个宇航员淹死了。谁能够想象你好不容易培养出来了一个宇航员，结果测试宇航服的时候被淹死了？ NASA 所做的事 NASA 做事就算是全地球上比较精细的机构了吧，也会出现这样难以预测的风险。回顾1930年以前的经济史，没有一个经济学家预测到大萧条，一个都没有。因为那个时候的世界经济，因为战后对吧，在2次大战之间，世界经济正在高速的发展，没有人认为会出现大萧条，但是一下子25%的人都失业啊，很多人甚至连饭都没得吃，这是这个大萧条的之前。还有一个很有名的魔术师叫胡迪尼啊，胡迪尼是人类历史上非常有名的一个魔术师，表演那种逃生术啊什么的。这个人有一项表演特别有意思，他可能练过铁布衫，他每次呢就把这个腹部嘿这样吸起气来打，随便打，然后就要求这个其他人打他的腹部。西方人这个拳是很重的呀，所以你这个小伙子一个个的猛击他的腹部都没问题。表演你怎么样？我这个练得很好。然后有一天，胡迪尼跟朋友聊天，跟一群朋友聊天，也有粉丝啊，粉丝在旁边跟胡迪尼聊天，聊着聊着天，那个傻小子突然来了一拳，就是一个二愣子的年轻人，突然之间照着胡迪尼肚子上来了一拳，然后胡迪尼哇剧痛，抱着腹部蹲在地上，然后这个小伙子说：“对不起，我以为你随时都做好准备，我觉得你的肚子肯定不怕打。”胡迪尼说：“你这太乱来了，我没让你打，你这个真是神经病啊你！”胡迪尼回到家，躺了一晚上，阑尾破裂。胡迪尼是被他的粉丝打死的，一拳打在肚子上。事实上是什么呢？意外，就是你没想到会有这样的神经病在你身边出现。他觉得见到大师了，对吧？这个大师肚子很厉害，突然猛来一拳，这是一个很好的隐喻。这个隐喻就是，当你做好万全准备的时候，你是安全的，但是所有的意外都是发生在你没有做好准备的时候，哪怕你是一个能够抗击打的人，一拳就结束了啊。所以第二条叫做预测未来不等于预测意外，能够跟你讲未来的人，他讲不出未来的意外，所以不要花太大力气去做预测。第三个宗旨说，幸福的第一法则是降低预期，就是你要想，你看咱们现在的生活和比如说50、60年代、70、80年代比起来，从物质层面，那一定是我们现在好多了。那时候的人没有手机啊，没见过。但是你要问幸福感呢，未必。
很多人会很怀念80年代，甚至我们有老人家很怀念50、60年代，对吧？为什么？因为那个时候人们的期望值低，人们觉得一日三餐能够吃饱饭，哎，冬天过年能发压岁钱，能够有一些新衣服穿，够了。这人这一辈子图什么呢？对吧？你周围的人跟你的这个对比都差不多，但是现在我们会高估别人的生活，而我们的幸福感是来自于对比。这个作者问一个1000万美元身价的人，各位，如果你有1000万美元，你觉得怎么样？啊，差不多快1个亿的人民币了，对吧？你有1000万美元的这个身价，你应该觉得很幸福。这个人非常不幸，为什么呢？因为他生活在硅谷。他生活在硅谷，他说：“你还采访我？我是一个只有1000万美元的无名小卒。”因为硅谷的大佬太多了，所以他觉得我是一个只有1000万美元的无名小卒。所以幸福来自于对比。我们现在有太多的人太喜欢炫耀我们的生活，从而给别人造成大量的压力。这个演员威尔史密斯在自传里边写了一段话，我觉得写的特别有哲理性。他说他的人生叫一举成名，激动人心，然后背负盛誉，喜忧参半，第3个叫光环褪去，痛苦万分。所以有时候成名还不如不成名啊！如果你 hold 不住你的名誉， hold 不住你的知名度，你无法正确的看待你的财富和声望的话，这些东西都会给你造成特别大的负担啊！这是第3条。第4条叫天才都是复杂的，人性都是非常复杂的，每个人有好的一面，一定有不好的一面。同样，我们不用羡慕任何人。这个基普乔格你们知道吧？跑马拉松跑得特别快的那个世界纪录的保持者。基普乔格奥运会得了冠军，然后他们这个冠军亚军什么的都在一个房间里边等着采访，要等很长时间，差不多要等1-2个小时的时间等采访。其他的运动员呢，很自然都是手机拿过来刷手机，只有基普乔格一个人坐在那儿面朝着墙一动不动，就1-2个小时坐在那儿面朝着墙一动不动。然后那个其他选手就说他不是人，说这人不是人，他跑马拉松能够跑到，他是虽然那个成绩没有最后被完全确认，但是他是1开头，1小时多少都是将近2小时的这个时间，但是这人就很怪，他可以面朝墙壁坐2个小时，进入了禅的境界啊，所以基普乔格是个很有意思的人。还有一个人是巴顿将军，大家知道这打仗很厉害，对吧？巴顿将军有一次跟这个苏联，因为那时候苏联和美国算盟国嘛，一块在对抗希特勒的德国，跟这个苏联将军在一个酒会上见面以后，别人翻译给他介绍说这是苏联的什么什么将军，巴顿说我不跟苏联混蛋喝酒，然后那个翻译说我不敢翻译，说你说这个话我不敢翻译，巴顿说你翻没关系，你就这么说，必须说我不跟苏联混蛋喝酒，然后那个翻译就跟说他说不跟苏联混蛋喝酒，然后那个苏联将军说他才是个混蛋，然后这个翻译翻过来说他说你才是个混蛋，然后巴顿说太好了，咱们2个混蛋可以一块喝敬酒，就这么一个怪人啊！所以这里边讲到很多天才很奇怪，所以没有必要嫉妒任何人啊！每个人的生活都是千面的啊，所以千万不要觉得谁是毫无缺陷的，谁的我要是他就好了。所以这是很重要的一条规则。你看，你真的理解这些不变的规则的时候，你的内心会觉得没有那么焦虑。你不用天天考虑预测未来，明天人民币会涨还是会跌，股市到底会怎么样？不需要，我们要往后看，回头看啊。接下来这一条叫做人脑不擅长理解概率。人脑是极其不擅长理解概率的啊，所以概率论的考试在大学里边是很难的一件事儿。这个，而且与此相关的另外一个命题就是人们很容易低估黑天鹅事件的发生。丹尼尔·卡尼曼曾经说过，人类无法理解极大或极小的数字，承认这一事实会对我们大有助益。举个例子啊，1986年，新泽西州有一个叫做玛丽·亚当斯的人买彩票中了390万美元，4个月后他再次中奖，奖金是140万美元。你们觉得这个概率高还是低啊？连续2次中到100万美元的大奖。然后这个亚当斯甚至说了一句话，说
这个我不会再买彩票了，我会把机会留给其他人。他觉得自己太过分了，买了2次都得了大奖。所以当时这个消息很轰动的原因，是因为连续2次中奖的概率，中这种大奖的概率算下来大概是17万亿分之一，这个是令人难以置信的，对吗？所以你会觉得这件事儿，哇，太不得了了。但是3年以后，2位数学家给这件事儿泼了一盆冷水。如果一个人买彩票，连续2次中奖的概率确实是17万亿分之一。你看我们的人脑想象都从一个人出发想象，对吧？一个人脑这是17万亿分之一，所以很难。但是假如每周都有1亿人买彩票，你看这么多人买彩票，全世界这么多人，光中国可能都不止1亿人。如果每周都有1亿人买彩票，其中某个人连续中奖2次的概率是相当大的，大概是多少呢？30分之一。这个完全超过我们的想象。地球上大概有80亿居民，如果每一件事每天发生的概率是100万分之一，各位，100万分之一的事对你来讲算不算奇迹？算吧，一个事发生的概率100万分之一，那么每天这种事在80亿居民身上能够发生在8000人身上，一年会发生290万次，你的一生中大概会发生2.5亿次，理解了吗？所以当我们听到很神奇的时候，这怎么可能？怎么会有这样的事？哇，这是上帝，这是神，对吧？不是，只是因为人多，只是因为我们地球上的人多，所以我们一定会碰到这些奇怪的事。普通人在生活中大概1个月就能碰上1次奇迹。要证明这个规律非常简单，一个人每天保持清醒并正常生活的时间大概是8小时，每1秒我们都能够看到或者听到一些事儿，因此每天发生在我们身上的奇迹就有约3万件，1个月就是100万件，就是如果奇迹发生的概率我们算作100万分之一的话，那一个人平均每个月就能经历1次奇迹。就如果你定义100万分之一是奇迹的话，你1个月就能碰到1次。100年一遇的事件，并不是说100年才会发生1次，而是每年都有1%的概率发生，这叫做100年一遇。这看似很低，但如果我们同时统计数百个不同的100年一遇事件，某个事件在1年中发生的概率相当大。也就是说，我们看新闻经常说这是100年一遇的洪水，这是100年一遇的干旱，对吧？这是100年一遇的什么什么潮，我们就感慨说怎么都被我碰上了，对吧？100年一遇的事为什么我这几十年碰上这么多次了呢？因为100年一遇是一个概率问题，每年发生的概率是1%啊，但是我们统计的事件可不止100件，很多事件，因此你每年都能碰到100年不遇的事儿，这不奇怪。所以这是这个第5个规则。接下来第6条叫好故事永远比数据更厉害啊，因为我们的大脑是模糊的，大脑的这种模糊性能够节能啊，所以我们在原始社会的时候，如果大脑过于精确呢，耗能太大，我们就吃不饱饭了，就饿死了啊。所以我们的大脑就喜欢模糊，模糊就是有一种感觉就好了。最有效的传播方式是围炉夜话，点一堆篝火，大家坐在旁边讲故事，这种时候是最容易拉近大家情感的，因为我们基因当中就写着火焰啊，写着故事。马丁·路德·金在1963年8月28号的时候发表演讲，他本来准备的那个演讲是有稿子的，那个稿子里边有很多的数据啊，很多的事实啊，说理性的东西。结果他讲到一半的时候，就发现底下的观众就开始没有那么专注了。他面前有一个黑人歌手跟他讲说出你的梦想，说出你的梦想，把那个梦想讲出来。然后这时候马丁·路德·金把稿子一扔，说 I have a dream， 我有一个梦想，对吧？然后就开始讲这个我有个梦想的演讲，名垂青史就是你能记得当时的这个黑人在监狱里的比率吗？你能记得黑人孩子这个年均的消费吗？没有，你都不知道。但是你就记住了 I have a dream 这样一个丰富的情感的故事。还包括有一本书的作者尤瓦尔·赫拉利，他写过《人类简史》《未来简史》哈。尤瓦尔·赫拉利这本书在刚刚出来的时候，找人写书评，很多人类学家、这个历史学家看到这个书，说这个书没有任何创建呢。他们的评论是没有任何创建，没有新的科研，
不是很有价值，就觉得这书不怎么样。结果没想到这书大卖，上千万册的大卖，哇，这个全世界风靡一时，老百姓都把它当做这个很厉害的书。为什么呢？他比那些学者会讲故事，他不是干巴巴的板起面孔来给我们讲人类学，而是把整个人类学讲成了一个波澜壮阔的人类进化的故事。这就是尤瓦尔赫拉利这个成功的地方。所以作为学者，你也要学会讲故事。另外，人类历史上最大的海难是哪一起？人类历史上死人最多的海难是哪一起？你看，全说错了。泰坦尼克号连前3名都排不进去。就是死亡人数最多的这个有很多起都比泰坦尼克号死得多。但是泰坦尼克号为什么能够被大家都认为是最严重的呢？因为泰坦尼克号充满了传奇，它船上死亡了大量的富豪，然后在争夺这个小艇的时候发生了很多的这种令人悲伤的故事，再加上詹姆斯卡梅隆还拍了一部大电影，还唱了一首歌，所以它成为了我们印象当中最深的一个海难。故事的力量啊，所以你得了解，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人类的习惯。接下来，世界是由不可量化的力量驱动的。世界是由不可量化的力量驱动的。比如说爱，你说爱怎么衡量？精气神儿怎么衡量？你知道经济学里边有一个最难衡量的东西，叫做景气啊，所以经济学家就景气指数，试图用各种各样的指数来代表景气指数，但是景气指数实际上是信心啊，信心怎么度量？所以真正我们这个社会最重要的东西，都是那些难以度量的东西。美国国防部长麦克拉马拉，他习惯于用那个数量来管理，所以他把这个对越作战全部用数值，全部用大量的数据列了一下，说多长时间之内结束这场战争啊？我们有绝对压倒性的优势，我们的飞机、我们的人员配给、我们的后勤，把整套计划做出来了以后放在那儿，问周围的幕僚说：“你们觉得还有什么没有考虑到的地方？”这个有一个幕僚讲了一句话，说没有考虑到越南人的感受，说你这里边缺的是越南人的感受。麦克拉马拉说什么意思？什么叫越南人的感受？说这么高压的这种打击会使得越南人的反抗变得更厉害，因为当时美国和越南人的战死比是1:10，死1个美国人死10个越南人，所以麦克拉马拉觉得他们坚持不下去，对吧？他们死那么多，咱们死1个，他们肯定坚持不下去。但是胡志明当时就讲，正因为我们的死亡比是1:10，所以我们要报仇。最后是美国人坚持不下去，所以这是难以度量的东西。还包括二战在尾声的时候，德国都已经不行了，有一个战役叫做突出部战役。这个突出部战役当时美国人吃了大亏，是美国在二战期间死亡人数最多的一场战役，死了1.9万人美国人。这个怎么回事呢？就是美国人判断德国人快投降了，因为德国的主力部队已经都完蛋了。现在德国打仗的都是18岁以下的年轻人了。大家知道纳粹在后期是非常残酷的，希特勒把很多童子军招进来，很多小孩给他们配备了这个武器，送他们上战场。这对面的战士都是18岁以下的小孩，所以美国人觉得说怎么着他都不可能再进攻了，对吧？他已经没人可打了，所以美国人放松警惕，觉得这个地方不会再发生战斗了。但他不可度量的是什么呢？希特勒是个疯子呀！希特勒他不是一个正常人，所以就是那些年轻的不到18岁的小孩拿着枪、开着坦克冲过来了，美国人完全没有准备，死了1.9万人，这是不可度量。所以这个世界上更重要的东西是难以度量的东西。有时候数据的保障并不能够带来任何安全，这个世界的本质就是不可度量的，而我们人类渴望度量，人类希望用度量来让我们更加安全，但是你要知道，往往决定我们未来发展的是那些不可度量的指标就像妈妈对孩子的爱，有时候你会觉得这个妈妈肯定抬不起来这个桌子，但是假如你的孩子压在下边，
你就很有可能能抬起来它。这个发生过很多次这样的事儿，还包括过去还曾经有人测算过人类的肌肉到底能跑多快。有一个科学家就测算人的肌肉能跑多快，他把人类的这个100米速度，把肌肉的这个最大极限算出来。他说你最多也就是跑11秒，就是到头了，人类就跑这么快就到头了。结果你看现在10秒都挡不住啊，9秒多都可以，就越跑越快，这就完全不是你的测算能够涵盖的啊。所以世界是由不可量化的力量驱动的。接下来这一条，他说疯狂还有超越疯狂都是正常的现象，啥意思呢？这个世界永远是在两极之中震荡的，这是一个历史的规律，这个历史很难保持中庸啊。你就比如说股市很好，对吧？股市很好，能不能好到不要出泡沫？对不起，保证不了。股市很好，一定会好到出泡沫。然后说股市很糟，股市很糟，能不能糟到这个不要完全崩溃，对吧？保证不了，因为这个世界就是这样循环往复的。因为这里边的规律是什么呢？贪婪和恐惧是人性的2大弱点，巴菲特讲的嘛，对吧？贪婪和恐惧，所以在别人贪婪的时候我恐惧，在别人恐惧的时候我贪婪。这句话讲起来都很容易，你听起来都很容易，对吧？也就巴菲特他们差不多能做到，一般人根本做不到。为什么？你看，过程是这样发生的啊。一开始你认为好事常在，然后你对坏事视而不见，然后你忽略坏事，然后你否认坏事，然后你为坏事的存在而担惊受怕，然后你接受坏事，然后你认为坏事常在，然后你对好事视而不见，然后你忽略好事，然后你否认好事，然后你接受好事，然后你又开始相信好事常在，之后进入新的循环，周而复始。明斯基有一个著名的理论叫做明斯基不稳定理论。他说为什么这个经济无法稳定？原因是稳定就是不稳定，所有的不稳定都是从稳定当中来的。怎么讲呢？当经济稳定时，人们会非常乐观；当人们非常乐观时，他们就会去负债；当人们处于负债状态时，经济就会变得不稳定。这就是明斯基的不稳定理论。凯利海斯曾经说过一句话，叫如果不了解历史，所有事情的发生都像是前所未有的啊。所以我们为什么要读历史啊？为什么要讲历史书啊？好多人都觉得读历史是读故事，不是，读历史是真正的长智慧。接下来这个规律叫做人们总是追求规模和速度，从而自我毁灭的。就是你做一个事儿做到一定的程度，你说咱能不能别贷那么多款，咱能不能别搞那么多员工，对吧？咱能不能做个小而美的东西？很难，因为绝大部分的人就是喜欢更快的速度，更大的规模。但是规模这个东西是有一个最优规模的。你比如说你们看哥斯拉，哥斯拉的那个体型啊是完全假的，不可能的。因为如果这个4肢的动物长到那么大的话，它的那个4个肢肯定压断了，它那个4个肢的那个结构必须是水泥才能够承受上面那么大的这个体型。如果你同样是肉、血管、骨头，直接压断了。所以你看大象的体型跟鹿的体型是完全不一样的。如果是哥斯拉的话，它很有可能腿就这么一点粗粗的，这才能够生活。但是人类呢，有时候由于脑垂体的变异也会长得很高。曾经有一个最高的人长到2.72米，快3米高，这是人类历史上一个个子最高的人，他脑垂体变异，这长到2.72米，所以他只活了22岁就死了，因为你的规模太大了。这个我们讲过规模那本书，就是快速生长的东西，你比如说树啊，树假如雨季特别好，这个生长条件特别好，阳光照射特别好，快速生长，这个树没什么好用的，这个树容易被虫子速朽啊。你就比如说森林里边周围都是大树，中间有棵小树，这个小树的木材质地就非常好，因为它没有阳光，周围的阳光都被遮盖住了，长得很慢，慢慢长，木材的质地很细密，不容易长虫，而且生长很慢。但是如果这个树在荒野上，就它一棵，
它可以长得很大很粗，没有用，空的，它里边的那个木材很快就被虫蛀掉了啊。所以过快的追求速度，追求更高的规模，不是一件好事儿，不一定是一件好事儿。这个养金鱼有一个案例特别有意思，这科学家也真是好玩，他们做这样的实验，他把同样的金鱼苗，一组放在温水里边养，一组放在冷水里边养，然后温水里的金鱼长得快，这个温水里的金鱼很快就长大了，冷水的金鱼长得慢，个子小。然后等它们长到一半的时候，这边比这边大了，把温水里的金鱼捞出来一块儿放到这个冷水里，然后这两个金鱼就慢慢的最后长得差不多，最后你会发现冷水里的这个鱼苗更加健康，更加长寿，因为它鱼质的那个肉质更加的细密，长得更结实。接下来这一条叫做所有伟大的变革几乎都来自于伤痛。就是你说咱们这个社会现在发展的很好，然后有人突然提出一个巨大的变革，全社会响应变革了，几乎不可能。伟大的变革都来自于伤痛。1911年的3月25号，在纽约有一个三角制衣厂，这个制衣厂发生了火灾。1911年呢，那时候美国的劳动保护措施很差的，他们为了防止这些女工偷偷跑出去，就把大门锁上了，然后没有人找到钥匙，也进不去，大火在里边烧。后来人们就看到那些人从上面跳下来，一个一个跳下来，没有一个人活下来，146个人或者摔死或者烧死。这件事情之后，有一个现场的目击者，后来成为了美国的劳工部长，然后下决心改造美国的劳工体系。所以美国人的这些制度的变化也是来自于惨痛的教训。只有如此惨痛的教训深深地烙在他的心里边，他才下决心去做这样的变革。所以变革是来自于伤痛。这里边有一个最佳的证明是什么呢？人类历史上几乎不能说所有吧，绝大部分伟大的发明都是由战争促成的。这是为什么？因为战争的时候急迫性提高了。战争的时候，大家不计一切代价也要干这个事儿，所以我们所知道的大量的东西都是这个战争发明的。你比如说汽车，在我们今天看来，发明汽车的目的是什么呀？开呗，对吧？我们大家出去玩开车，所以发明汽车，根本不是。当年汽车发明出来的时候，首先采购大量汽车的是军方，军方说在上面架机枪，我觉得特别好，提高了这个战斗的机动性。所以汽车要大量生产，赶紧投入研发，让他们的这个速度变得更高，灵活性更强，上面架一挺机枪，咚开枪。飞机是怎么大幅推进的呢？莱特兄弟发明了飞机以后，第一个找到他的是军方，军方说可以从天上扔炸弹。有了这个东西以后，你大炮打不着的地方，我开着飞机过去扔炸弹。连锁反应是什么呢？因为有了飞机的发明，所以人们可以空投炸弹，于是才有了原子弹。有了原子弹，才有了核能，有了核能，才有了我们今天的核电站。所以核电站跟飞机之间有着非常密切的联系而飞机的发明又跟自行车有着密切的联系。所以历史就是一环扣一环这么过来的。这个变革是来自于伤痛。这里边的这个我给大家念一下在战争当中发明的东西你们听了都觉得耳熟能详。雷达不用说了吧，雷达、核能、互联网、微处理器、喷气式飞机、火箭、抗生素、洲际高速公路、直升机、GPS、数码摄影、微波炉、合成橡胶，这些东西全都是战争的产物。就包括咱们现在开汽车，那种高端汽车前面有一个抬头显示，对吧？你可以看到那个你的车速什么这些东西，那个东西是在几十年前在战斗机上就应用过的技术。那为什么都是战争来推动这些发明呢？因为人们得碰到了伤痛，我们才会勇于变革，才会去做这个大幅的改变。接下来这一条不变的规律是什么呢？灾难总是突发的，奇迹总是长期的。也就是说，你要打造一个品牌，打造你的声誉，可能需要20年的时间，毁掉这个声誉5分钟就够了。一根火柴
没有任何价值，但是它可以烧掉整个厂房，这是一个历史上的规律。而人们不太容易重视长期的奇迹。你比如说，大家知道从50年代末以来，医生们在不断的努力去降低心脏病的死亡率。这个降低的比率是多少呢？说出来实在是让人不太有劲儿哈。每年大概能够下降1.5%，每年通过这个医生的努力呀、发文章啊、做实验研究啊，每年能够下降1.5%。所以你们有没有听说过我们歌颂这些医生帮助我们心血管死亡率下降？没有，谁做的你都不知道。所以全世界大量的医生，包括今天我去这个很多医院跟这些医生交流，医生说我们最近做了什么样的研究，使得死亡率下降了0.1个百分点，都是这样一点点做的。所以医生的所作所为大家根本不知道。但是这件事情累积下来，不说全世界，因为这个书里只有美国的数据，光美国从1950年到现在少死了2500万人，就这样每年1.5%的减少，1.5%的减少，少死了2500万人。人们不重视这个，人们看不到这个长期累积的这个价值。就好像我们天天这样讲书，对吧？我们天天这样讲书，一点一点的说，哎，今天让几个人读书了，明天让几个人读书了，后天让几个人读书了，看不出来有什么了不起的啊。但是如果你真的有一个爆炸性的事件，就是红了，就叫爆红，对吧？所以我就跟我们的团队讲说，我们不要做那种爆红的事儿，因为爆红的事儿未必是最有价值的事儿，最有价值的事儿是长期缓慢一点点的改变，因为所有奇迹的发生是慢慢来的。还有一条叫做微小的日积月累，最终会成为巨大的变化。这个最典型的例子就是进化论。我们人类的进化最早从哪儿来的呢？从单细胞生物来的啊，海洋底下的那个火山口旁边的单细胞生物，然后一点点进化，过了多少亿年变成一个多细胞生物啊，因为一个细菌吞了另外一个细菌，然后慢慢变成多细胞，多细胞慢慢变成海里的鱼啊，变成两栖动物啊，变成这个恐龙啊，变成地里的老鼠啊。在地底下我们进化成了哺乳动物，对吧？然后从这老鼠这一支分出来，我们到地上变成猴子，然后打不过猴子变成人。在1000年的尺度里边，这个进化几乎都是看不到的。就你从咱们这儿往后倒1000年，跟现在比起来，这个进化是微乎其微看不到的。但是长期的累积，最后会形成巨大的变化。你拿咱们跟一个老鼠比，你就会觉得这没关系啊，我们跟老鼠有什么关系，对吧？我们跟猴子有什么关系？没有任何关系，甚至我们跟原始人看起来都没有任何关系，都离得很远。但是巨大的变化都是由细微的、微小的力量构成的。最怕的就是时间长。这个核弹被发明了以后，全世界进入了一种核制衡，就是这个俄罗斯人发明了一个巨大的核弹啊，这个核弹有多厉害呢？就是只要1颗这样的核弹爆炸，能够把美国马里兰州整个炸没了，一个州啊，整个炸没了。所以当这样的巨型核弹被人们发明了以后，所有的核国家都傻掉了，说这怎么办？这以后核弹没法用了，对吧？因为只要我用一次，那我的国家就完蛋了，大家干脆就别用。所以核弹在一段时间里边起到了和平的作用。后来有一些以奥本海默为代表的物理学家就说，哎呀，这个大的核弹太可怕了，咱们要不然给它改造改造，发明点小核弹吧。发明点小核弹，他认为会安全一点。发明一个小核弹，啪，一次一炸，这方圆大概1公里之内的楼没有了，但是不会把你整个城市炸没有。说这个东西呢，能不能减少核弹的威胁？事后证明这个更危险，就是小核弹比大核弹更危险。原因是什么呢？小核弹更容易用，就是它使用小核弹的门槛要比使用大核弹的门槛要低得多。所以你以为你是做了一个微小的变化，但是微小的变化反而更可怕。所以记住这条哈，微小的变化日积月累会成为大型的变化。然后
接下来这条很有意思，你们说悲观好还是乐观好？作者说人既要悲观又要乐观。比如说你要悲观的储蓄，你要乐观的投资，对吧？然后你要乐观的梦想，你要悲观的计划。这书里边讲说，比尔盖茨，你们说他是一个乐观的人还是一个悲观的人？你如果从他的创业经历来看，这人简直乐观的一塌糊涂，对吧？这人永远都在干那些别人不敢干的事儿。然后哈佛大学读一半，他也放下不读了，就去创业了。总体上讲，他应该是一个很乐观的人。但是比尔盖茨跟他们的员工讲，我们2周之内就可以倒闭。他永远都做好了我们2周之内可以倒闭的这么一个准备，他足够的悲观。所以一个优秀的创业者也好，一个成熟的人要管好你们家也好，你也得同时具备乐观和悲观这2个品质。在存钱的时候，你要悲观，你要留够自己的家完全没有收入的时候，你还有半年的钱可花，或者3个月吧，对吧？如果尺度大一点的话，1年吧，对吧？你得有足够。中国人在这一点上都是悲观足够多。中国人的储蓄率全世界没得说，就是我们存大量的钱，对吧？但是我们还需要的是得有一点乐观的投资精神。如果你没有乐观的投资精神，那你永远就只能过一样的生活了。你这个钱是建立在现在生活不变的情况下，你只能比现在更差，而不能更好。但如果你想上一个台阶，你就需要拿出一些钱来去做一些更高回报的可能性的投资。所以投资的时候乐观，储蓄的时候悲观。所以悲观和乐观这2个东西也是很难平衡的所以我读这个书就发现，西方人的这些哲学和思想跟东方是有很多呼应之处的。因为孔子就老讲，但是孔子讲的就确实太过概括，一般人掌握不了。孔子说中庸，乐观悲观中庸，对吧？规模大小中庸这个股市到底是跟进还是不跟进中庸但是中庸就是合适嘛，合适这个东西是很难掌握的，对吧？这是所以东西方应该多交流。接下来这一条叫做小缺陷之中会有大优势，所以人切忌追求完美大量的家长在教孩子的时候造成的伤害，最主要的原因是希望孩子完美。也就是说，这个孩子已经很不错了，但是他见到了我还要问，我的孩子就一个毛病是什么什么，您看怎么办？我说你把你这个毛病改掉，他就好了。因为你不允许他有毛病，他会有大毛病。你比如说狮子狮子在非洲草原上那绝对的有统治力的。所以对于狮子来讲，是不是体型越大越容易捕猎呢？对吧？这是对的，体型越大的狮子越容易这个打败这个别的动物，所以按理说狮子应该把体型变得越来越大越好。但是为什么狮子的体型没有变那么大呢？因为体型大的结果是容易被猎人打死，体型大了不好隐藏，对吧？你太大了，老远就看见你了，所以你捕猎也不容易。所以狮子的体型不可能无限制的大，这就是一个自然界的智慧。所以切忌追求完美当我们过度的追求完美，让自己永远保持高效的时候，我们的神经是紧绷的，而且是没有创造力的。一个组织里边一定要有一些人叫做懒蚂蚁。各位知道什么是懒蚂蚁吗？就是蚂蚁都很勤奋蚂蚁都在朝一个地方走，去吃东西搬东西，这个储藏东西。蚂蚁是非常勤奋的这个小动物，但是总有几只蚂蚁不干活。一个蚁群里边总有几只蚂蚁是朝另外一个方向走的，也就是说，大量的蚂蚁去那边找吃的，这些蚂蚁朝这边玩，到处逛，不干活。它的好处是什么呢？这些低效的蚂蚁带来的好处是，这一片吃完了，他们知道那边还有吃的，他在给自己准备下一条 S 曲线。这就是一个公司里边懒蚂蚁的作用。有很多人非常勤奋，勤奋到整个公司很多年不会有变化，真的。因为他的全副精力全部都放在眼前的事情当中，每天在不断的处理这些事情，他没有时间去放空，没有时间去旅行，没有时间去天马行空的想问题，去结交一些之前根本不认识的人然后这个休息放松很重要，闲暇才是真正成功的标志。闲暇就是你衡量一个人是不是足够成功他特别忙，这人绝对不算成功。这人有闲，
这才算成功。接下来这个叫做走捷径的风险，就是人们很难抗拒走捷径的诱惑啊。你比如说，在网上很多人很红，都是在跟你讲捷径，说兄弟，对吧？跟你分享一个风口，你如果抓住了，明年至少挣200万。好多人讲这个，一讲这个，大家就疯狂点赞、关注，来看，就觉得多好，对吧？你这跟着他学不就完了吗？几乎都是骗人的，几乎都是骗人的，因为他的认知水平太低，导致他以为看了2-3条学了就会了，这只能用来骗人，没有任何别的帮助。但是绝大部分的人就是容易被他骗啊！你看我跟大家讲创业，我会说创业是一个很不确定的事儿，它需要靠运气，你得做对很多的事儿，还得等运气好，你才能赚到钱。那大家一听就说，这能跟你学啥？对吧？跟你学了挣不着钱。你要告诉我学会这3招就能挣100万，那我愿意交10万。走捷径，人们愿意走捷径。我跟你讲，走捷径的这个有多惨痛哈。这里边有一个故事：1846年，当纳家族率领87个人离开伊利诺伊州的斯普林菲尔德，前往加利福尼亚。就那时候大家迁徙，这边吃不了饭了，去西部开拓。然后奔波了数个月以后，感到精疲力尽，然后在俄亥俄州遇到了一个探险家，叫做黑斯廷斯。黑斯廷斯告诉他们说，有一条路可能够近3到4天的行程。这家人已经觉得很累了，所以说能省3-4天，咱们就走这条新路吧。结果走在路上，发现盛夏的酷暑要穿越大盐湖沙漠，然后喝光了几乎所有携带的水，牛死了一大半。最糟糕的是，由于迷路啊什么的，路程还增加了1个月。这种延误对他们来说是灾难性的。最后，这87个人，他们是一家人呢，一个家族，互相人吃人，互相人吃人。最后有个别的小孩子活了下来，然后有一个当时只有4岁的小孩说，他的爸爸让他闭起眼睛，给他嘴里放了一种很奇怪的肉吃了，然后他爸爸一边喂他一边哭。这个作者说这个也够惨的，他说这就是走捷径的代价，他们只是为了走捷径，能够省下这个3到4天的路程。为什么说走捷径这个有问题呢？是因为成功这件事本身就是要带有伤痛的，你如果不愿意忍受这个伤痛的话，你可能就很难获得那个成功。有一个著名的书叫《阿拉伯的劳伦斯》还被拍成电影了。这个劳伦斯呢有一个习惯，他点燃了火柴，点完烟以后，他用手把这个火柴掐灭，就是拿手把火柴掐灭。然后旁边看的人觉得很酷啊，旁边看人说这硬汉这么酷，然后自己也是一掐，哇，这么烫，然后就问他说，你的诀窍是什么？你怎么能把它掐灭？你的诀窍是什么？劳伦斯说，忍着点啊，诀窍就是忍着点儿。所以如果你不能够忍受这个痛苦，你就不能够装这个酷你就没法去承受这个成功。罗斯福讲，罗斯福你们知道小儿麻痹对吧？所以他是坐轮椅的。他说，当你坐轮椅的时候，你会遇到这样的情况，你跟这个人讲说，给我来一杯果汁，结果他给你拿来了一杯牛奶，你要学会跟什么事都没发生过一样把牛奶喝掉。他说，这就是你要请别人帮忙的代价如果你要请别人帮忙，你就要做好这个别人给你拿错果汁的这个代价。罗斯福讲这个是很有哲理性的一个东西，所以有这一条原则叫做尽量少走捷径，走捷径你要考虑到是有巨大风险的。还有接下来这条叫做大多数竞争优势最终都会消失就是所有的这种进化优势，他们在放大收益的同时也在放大损失。你人类的进化，我们现在获得了特别多的优势，对吧？咱们连核弹都有了咱们的优势很大，但这些优势当中有没有劣势呢？劣势就是我们把环境搞坏了，我们的气温越来越高了，我们的核弹会把我们都炸死。所以进化的优势本身也会既带来收益，也带来损失。当年有一家很大的企业叫希尔斯百货，几乎所有的企业都想学希尔斯百货，因为它世界500强排在前几位的，觉得它简直太大了，大而不倒。结果现在已经倒闭了。类似的包括柯达谁能够想象柯达会倒闭呢？
柯达最后一届赞助的奥运会是2008年的奥运会，啊，柯达是第一届现代奥运会的唯一赞助商，一直赞助到2008年奥运会，然后倒闭了。没有人能想到，那为什么这个竞争优势一定会被削弱呢？有5个原因。第一个原因是成功会让人坚信自己不会犯错，所以傲慢会使得你优势减少。第二，成功会带来业务规模的增长，因为你控制不了对于规模的吸引力，而在规模不断变大的过程当中，有一个彼得原理就在发生作用。各位知道什么叫彼得原理吗？就是你很能干，你被提拔，最终你一定会被提拔到一个你不胜任的岗位上，这个叫做彼得原理。所以为什么组织做大了以后就一定会熵增？当一个组织大到上万人的时候，管理就一定会变成一件很难的事儿，它会熵增。原因就是那这些老将你都得提拔呀，你都得给人机会呀。他原来做科长的时候是一个很好的科长，最后做到处长做到局长的时候，他不是一个很好的局长啊。彼得原理开始发生作用了，这怎么办呢？对吧？这是第2个原因。第3个因素极具讽刺意味，人们通过努力工作获得竞争优势，目的是将来不必如此辛苦的工作。也就是说，你的努力就是为了不努力，然后终于成功了以后，你开始不努力，然后竞争优势开始减少啊。第4个，在一个时代有价值的技能，到了下一个时代不一定有价值，对吧？竞争优势的变化。最后一个叫做成功依赖于天时地利，人们常常在事后才发现，很多成功的背后就是运气，这让人既无可奈何又难以接受啊。所以大多数的竞争优势到最后都会消失。我们过去有一个说法，说一个物种在与世界当中存在的时间越长，在未来存在的可能性也会越长，大家都会这么认为。一个事物也是，这个事物存在的时间越长，在未来存在的事物时间也会越长。这个作者说他不知道这个道理哪来的，不一定在他看来，所有的物种消灭的概率是一样大的就是人也好，熊猫也好，老鼠也好，我们消灭的概率是一样大的。所以每一个参与生物竞争的动物，我们唯一的选择就是持续的进步这跟组织是一样的。有人说大而不倒，大而不倒呢，希尔斯百货、这个柯达、这个什么摩托罗拉这些公司怎么倒的呢？对吧？够大了也会倒。有人说小不容易倒啊，小而美不容易倒，小公司经受得起2年不开张吗？所以大也好，小也好，你倒闭的几率是一样的，你这个物种被淘汰的几率是一样的。所以对于我们每一个人来讲，都只能够不断的往前跑。老鼠也得进化，人也得进化细菌也得进化，细菌的进化速度很快。接下来这一条叫做人们常常低估新技术的力量，就是人们对于新生事物总是嗤之以鼻就比如说当年别人劝我下载一个微信的时候，我说用那玩意儿干嘛？我不用。我第一次看到别人使用微信跟步话机一样这样说话，我说这人是不是有病？冲着手机这样讲。然后我是很晚才用的微信的。后来别人让我拍短视频，我说拍短视频都是哗众取宠，不玩。结果后来我成了个大网红。你说这命运如此捉弄人这个人们对于一个新生的新技术的反应通常有这样一个过程，给大家念一下。我没听说过，我听说过但不太了解，我了解但不知道它有什么用，我觉得有钱人会对它感兴趣，和我无关，我用过但只是玩玩，它对我的用处越来越大，我经常使用，我无法想象没有它我该怎么办，过去没有它日子到底是怎么过的，最后它太强大了，得加以监督。各位想想看，电视是不是这样，对吧？小说是不是这样？然后甚至包括看戏，过去看戏也是这样，用手机、用电话，都是这么一个过程。我们对所有的这些东西的过程都是这样。现在包括现在人工智能来了，然后我相信我们很多人都会说，有钱人会用那个东西，对吧？跟我没什么关系。等到你开始用上了以后，你会觉得好用，离不了，最后说要限制人工智能，因为它要毁灭人类，都一样。你看，所以我说这本书的价值在哪儿呢？
这本书的价值，它总结的都是一些不改变的东西，这些东西才是我们未来做决策所需要依据的，这些是不改变的。所以以后你再见到新技术的时候，请你稍微这个谦虚一点啊，抱有一点好奇心。人类这个毛病已经很久了，你知道，在爱迪生的时代啊，这个18几年，这个爱迪生的时代，有记者采访爱迪生的时候，竟然问过这样的问题，说：“请问爱迪生先生，创新的时代是否已经结束了？”爱迪生说：“我觉得还没有开始吧，创新还没有开始，你怎么说结束了呢？”普通人就会觉得都结束了，他就觉得还发明啥呀？咱现在还缺啥？啥都不缺了。但问题是，总有新东西会彻底的颠覆你。我过去是一个开车不用导航的人，我觉得因为我在北京，我对北京路很熟，我觉得在北京开车用导航那就不叫专业司机，对吧？等到我现在也用导航，为啥呢？他知道哪儿堵车，这个你老司机你也不知道，对吧？人家导航给你规划这路线，人不堵车，所以你，服输了，服输了。接下来这个叫做人们喜欢给生活加滤镜，就是人们总喜欢美化自己的生活，甚至很多人见到自己镜子里的样子是不认识的，人们只认识美颜过后的自己，一切皆营销。我们每天说话、做事儿、发朋友圈、拍短视频都是营销，你在卖你自己的人设，你在卖你自己的生活。所以记住一件事儿：家家有本难念的经。人们都会掩饰自己的失败、错误和痛苦。这个作者讲，他说我很少跟别人讲我是一个口吃，我年轻的时候口吃，后来硬是给练回来了。然后他就跟朋友讲，他说我现在勇敢地向你承认，我其实有严重的口吃。然后那个朋友说没发现呀，你没有啊，我们从来没有觉得你口吃啊。他更羞愧了，羞愧什么呢？因为他以前掩饰的多好，对吧？他能够把自己严重的口吃掩饰到让朋友根本听不出来，所以再次证明自己的生活自己过，别老羡慕别人，别老吃别人的瓜，别老整天参与别人的生活，对吧？这是我们翻书所倡导的一个非常重要的这个生活理念。因为你不知道别人的生活，你为什么非得评论呢？你就是看了新闻里边那么一点点文字，或者看了那么短短的30秒经过剪辑配上音乐的视频，你就开始恨一个人，开始讨厌一个人，那个人跟你根本就不认识，对吗？接下来，什么东西决定人的行为？很多人讲冷静、理智、逻辑，对吧？不是，决定你行为的是动机。人有多么疯狂的动机，就能够有多么疯狂的行为。这个《华尔街日报》的一个专栏作家曾经写过一个给作家们的建议说对那些希望听谎话的人撒谎，你会发财；对那些渴望真相的人说实话，你能谋生。我现在干就这事儿，大家想学点知识，我讲点知识，也就谋生啊。第三，对那些希望听谎话的人说实话，你会破产。这是他给这个作者们的建议。这说的是什么呢？就是动机的力量。人们为什么会做很多非常荒唐的事儿？很简单，他有着足够疯狂的动机。我们一般来讲，你问一个人说这个世界上有多少真正的疯子，对吧？大家说3%或者5%是真正的疯子，但是实际上是，如果有合适的动机的话，50%以上的人可以成为疯子，甚至更多。你们不相信？你们看看那些加入传销组织的人，对吧？你觉得他是有智力障碍吗？你觉得他是有精神分裂症吗？没有，他只是拥有了一个超级疯狂的动机。当他有了这个超级疯狂的动机的时候，他不满足于每个月挣1万块钱，他不满足于老老实实的干活，一点点的积攒，他渴求的是一下子暴富。所以这时候你让他做那些很奇怪、很疯狂、一般人不能理解的事儿，就都理解了。所以这一条很重要，理解一个人的行为，更重要的不是回归到道德，说这个人有道德没道德，是回归到动机，他到底是为了什么？这个本杰明·富兰克林曾经说过，
如果想说服他人，你就不要讲道理，最好投其所好。就是当然开玩笑啊，本杰明·富兰克林是一个很高尚的人，但是他也写文章。写文章你要打动别人，最重要的是你要知道他想要什么，这才是核心。这个驱动人们行为的是动机，而非他人的建议。所以孟子有一句话讲叫逢君之恶，这个成语啥意思啊？什么叫逢君之恶？你整天琢磨你的领导，琢磨什么呢？琢磨的就是他想要干嘛。当你知道了领导想要干嘛的时候，你就尽量的去让领导能够实现，让领导能够满足，领导会因之而疯狂。这就是动机的作用。所以这个疯狂的动机决定了人类疯狂的行为。这里边有一个例子很有意思，在美国曾经有个邪教叫天堂之门，大家都知道，后来引发了大量的悲剧。天堂之门的这个教主有一次跟他们讲说，有一颗流星正朝这个地球飞过来，在这个流星背后有一艘宇宙飞船，是外星人派来接咱们的，咱们将跟着这个宇宙飞船去到天堂。然后这帮天堂之门的人就嗨了呀，就觉得咱们终于到时间了，我们要上天堂了。就有一帮人跑去商店买那个天文望远镜，买巨大的天文望远镜，说我们要看看这艘宇宙飞船，我们想提前看。于是他们就真的买了这个天文望远镜回家去观测，朝那个方向看，真的看到那个流星过来了。流星是可以观测得到的，但是流星后边没有宇宙飞船。然后这些人呢，看了半天没有宇宙飞船，你猜他们怎么着？按照我们正常的想法，应该说教主是不是忽悠我呀，对吧？不会，他们想要去天堂的动机实在太强烈了，所以他们回到这个商店，把这个望远镜退掉，说你这个望远镜质量太差，连宇宙飞船都看不见。他们坚信有宇宙飞船啊，所以我们真的不要认为只有疯子才会干疯狂的事儿，有疯狂动机的人才会干疯狂的事儿。哇，小心一下你们的动机哦。所以别人忽悠你去做传销，别人忽悠你去做这种什么邪教这些东西，靠的是什么？靠的是不断增强你的动机，不断的让你喊要发财，要发财，写下100个目标，明年我就要成为百万富翁，后年我就要成为千万富翁，我要把我的名字写在母校的大门上，就这样，也天天让你喊这个东西，这些东西全是动机，让你把这个动机不断的膨胀，最后你愿意为此做特别多奇怪的事儿，很不容易。虽然我们也要发展，但是我们绝对不用采用这样的手段，这样的手段是饮鸩止渴，是非常可怕的一件事儿。接下来，这个亲身经历更具有说服力就是像我这样跟你们讲道理，讲了这么多道理，对你们的改变微乎其微你撞上一次就改变了。所以人叫不撞南墙不回头，就是这个道理。很多事儿我们以为自己了然于胸了，我们觉得理论上都学过了，我都知道了，但是只有撞到南墙的那一刻，见到棺材的那一刻，我们才会知道搞错了。这历史上有一个过程希特勒怎么会上台？就是希特勒没有上过学，对吧？中学生，没有受过高等教育，然后在维也纳相当于乞讨，在街上给人画画，考维也纳美术学院没考上，后来流落到了德国。这么一个人怎么能够当成德国总理呢？历史上这是个很疑惑的事儿，这为什么这么奇怪？因为德国人是以冷静和理智出了名的，之前在德国能够当总理、当这么大将军的都是贵族，希特勒根本没有任何贵族的这个头衔和血统。原因是什么？因为那个时候德国人绝望了。德国的那个马克贬值的速度，这个说出来特别吓人，就是说通货膨胀能够有多吓人，我们很多人没有概念。你的手里的钱一夜之间贬值了10倍，你觉得可怕吗？一夜之间贬值了10倍，米线100块钱一碗了，这就贬值了10倍，对吧？那时候德国人上厕所用的都是钱，因为钱是不可能买到卫生纸的，卫生纸更贵，所以他用大量的钱上厕所。
这个整个民族崩溃了，整个民族觉得完了，这还债也还不了了，德国马克变成废纸了。然后这时候开始希特勒宣扬他的理念，讲他的理想，讲我们之所以这样，就是因为不团结，没有元首啊，所以我们要团结。纳粹的这个讲法，所有德国人冲进去，很多德国人甚至真的是把希望全部寄托在希特勒身上，直到赚到南墙。就是你像张伯伦对吧，或者像这个丘吉尔这样的政治家，他能看出来这是疯狂的，这个纳粹的政权是完全疯狂的，但是你去跟德国人讲不通的，因为德国人处在完全绝望当中，他只有撞到南墙，二战结束，人口大幅减少，年轻人几乎死光，这种时候他才意识到，哇，疯狂是不对的。所以历史就需要这么多的血泪，就需要花这么大的代价，我们才能够意识得到。所以亲身经历是更具说服力的东西啊。有时候你劝不了一个人，只有等事实来劝他啊。我们劝大家读书，就是希望大家不要被事实碰得头破血流。你如果早点读，你可能能够比别人更早一点看到南墙，不读的人看不到南墙啊。接下来叫做长期主义，不仅仅是耐心。我们很多人都经常讲说我是奉行长期主义，对吧？但是长期主义没有我们想象的那么简单。我只要坚持就是长期主义。那我问你，打孩子这事儿你要坚持多久？我是长期主义坚持打孩子，这多可怕！所以，第一，长期由诸多你必须经历的短期组成，所以你不能以长期主义为幌子，忽略短期一个又一个的失败，对吧？很多人经营公司也好，或者是经营自己的家庭也好，经营自己的事业也好，天天失败。他说我在坚持长期主义，你忽略了所有的短期，这是不对的。第二，只有你坚持长期主义还不够，你的合作伙伴、同事、这个伴侣、朋友也需要坚持长期主义。你比如说，为什么很多基金难以赚到大钱？因为基金的 LP， 我们说有限合伙人，就出资的那些人，他要求5年之内你要把钱还给我，或者7年之内你要把钱还给我。但是7年到了的时候，正好是一个经济低谷呢，你忍痛也要割肉卖掉。所以你这个基金的操盘手认为你要做长期的投资，你的客户不愿意啊，那你只能够做短期的交易。所以为什么市场上的短期行为很多？就在于想要坚持长期不是一个人说了算的啊。然后耐心坚守不是固执己见，耐心坚守的是我们的理想愿景，固执己见的是我们的方法策略，对吧？所以你有一个伟大的理想，但是你要不断的调整你的方法，这才是真正的长期主义，对吧？接下来，长期主义强调时间跨度，更强调灵活变通。就是你如果不灵活，你是很难长期生存下去的，很可能到一半就已经没有了。所以反脆弱在长期主义当中是很重要的一个方法。接下来这条很重要，叫人们崇尚复杂，忽视简单。你比如说，一个科普工作者重要，还是一个医生重要？你跟人出来介绍，你说我是一个做科普的，我劝人戒烟啊。这个人说我是一个医生，我每天做手术帮人解决癌症问题。你会更尊重哪一个人？绝大多数人会敬佩那些医生，因为你看我一说起金伯医生，对吧？我就说他给人动手术，他把人脑子打开，对吧？在脑子里边给人动手术，我觉得好崇拜。这是人类的一个天性，人类就是喜欢复杂的东西，因为复杂的东西能够带来安全感，带来专业感，让你觉得有依靠，这个人太厉害了，对吧？有个医生在身边太厉害了。但事实上，正是很多医生们说，如果你能够劝一个人戒烟，跟你治好了一个人癌症，功效是一样的。这两件事在社会上的功效是一样的。你劝一个人戒烟和你治好了一个人的癌症，功效是一样的。事实上，人类的进化是一个不断简化的过程。你知道远古生物啊，你去看所有的远古生物都有多个器官，比如说嘴巴很多个，
手脚很多个，眼睛很多个，这都是古生物的特点。但是随着进化的过程，眼睛越来越少，鼻孔变俩，嘴巴变一个，对吧？手就俩。你要是个古生物的人，这全是手。八臂哪吒，古生物，所以进化的过程就是一个不断简化的过程。但是人类崇拜复杂的东西，故弄玄虚的人喜欢跟你讲复杂性。比如说拿我最熟悉的领域，拿育儿来讲，我告诉你，育儿最基本的方法是少管点，对吧？少管点，多搞你自己，允许孩子犯错，对他表示包容和爱、欢笑，这几句话已经涵盖了几乎育儿的全部了。但是很多人听完了觉得不踏实吧？这行吗？真的吗？这样就可以吗？你会不会在家里边自己使劲儿啊？问我天天在外边跑，我在家里怎么使劲儿？压根儿没有。但是他不能够接受简单。但假如有一个专家过来跟你讲说，育儿我给你制定一个计划，咱们家现在开始按计划执行了啊，有专家开始介入了，明天早上起床先干什么，中午干什么，晚上干什么，全弄上，你会觉得踏实，这个专家看起来靠谱啊，这么多工具可以用，最后你跟孩子一块疯，叫做勿谓言之不预。凡是你用过度复杂的手段去管理孩子的，最后你跟孩子一块疯，这是你们共同要承担的后果，因为你完全不知道简单才是他最需要的东西。他的大脑已经足够复杂了，他的大脑的复杂程度就是为了把事情变得简单，而你用过度复杂的工具替代了他的大脑，让他的大脑没有用，最后他只能够抑郁、狂躁、精神分裂。就这样，你看这个作者讲说，人们都喜欢舍简求繁。他说，如果你要熟悉一个新的领域，任何一个新的领域的核心法则通常就是3到12条。你能够理解这3到12条，你至少是前60-70%的人了，及格了。比如说，以他最熟悉的领域理财这件事来讲，他说理财最重要的几句话，念一下哈：量入为出，把结余的存起来，保持耐心。他说这3句话大概总结了90%你对理财所需要的认识。你看我们讲拿铁因素不就是这么点事儿吗？90%解决了。但是你更愿意相信别人讲的量化基金、雪球产品，对吧？加了杠杆，然后怎么样去风险，怎么跟全球挂钩，什么把你讲晕了，最后赔得倾家荡产，能够让你连本金赔光，还要道歉银行的钱。这个最后一条，你看我把23条全讲了，最后一条叫做你的经历决定着你。伤口虽然愈合，但是疤痕永在。你经历了一个严重的创伤事件，可以治疗好，但是这个事儿对你的影响就在了。这个凡是经历过2战的人，后来发现糖尿病、抑郁症的比率都远远高过没有经历过2战的人，因为2战期间所带来的恐惧、饥饿给他的基因形成了压力，所以虽然战后已经和平了，但他们获得抑郁症和糖尿病的概率比一般人高很多。巴甫洛夫拿狗做实验，这个大家知道吧？一摇铃，这个狗就流哈喇子，这是巴甫洛夫的那个条件反射实验。关于这个实验有一个大家不知道的事儿，就是巴甫洛夫养的这些狗关在笼子里边做实验的时候，突然那个城市发洪水了，大量的洪水涌进了这个实验室，很多狗都被淹了，淹在那个铁笼子里边出不去。哎呀，你想想看，这些狗多恐惧啊，非常恐怖的在那个笼子里边淹着。后来这些科学家连夜跋涉跑到那个地方把狗救出来，把这些狗救着，狗活了。然后这些狗从洪水当中被救出来了以后，巴甫洛夫发现了一个特别神奇的现象，就是摇铃的时候没用了。之前那个一摇铃就流哈喇子的行为习惯彻底消失了，之前好不容易训练出来的一摇铃流哈喇子的行为没有了。而这些狗的表现是什么呢？总是不断的看门口，就一会儿就看一会儿门口，一会儿就看一会儿门口，他们就老觉得那个水会涌进来。这就是创伤对一个狗的改变。
动物跟人一样，所以当你经历了一个巨大的创伤的时候，你会跟别人变得不一样，你会受到这样的疤痕影响。这个结论是什么呢？你了解这件事儿以后，你的结论就是你要知道，你不要试图用道理去说服其他人。原因是什么？他跟你的经历不一样。这句话是著名的小说《了不起的盖茨比》开篇的第一句话。了不起的盖茨比开篇就是讲，我的爸爸告诉我，永远不要站在你的角度评判别人，因为他们的经历和你所经历的完全不同。这就是菲茨杰拉德在开篇讲的这句话。所以人跟人意见不一样非常正常。同一件事情，你认为这有什么不明白的，而对方觉得你为什么一点都不明白，这很正常，因为你们俩的经历完全不一样。所以有一个问法可能会很好，比如说，你有什么我没有经历过的事情让你笃信自己的行为？如果我与你有同样的经历，也会像你一样看待这个世界吗？这个问题能够很好的解释为什么人们总是意见不一，但是要问出这个问题是需要勇气的。人们谈话很难谈到这样的深度。分歧的产生，与其说来自人们的认知，不如说来自人们的经历。当然，那你说还要不要读书呢？当然要，因为至少读书可以改善你的认知，然后读书可以让你意识到你的经历对你的影响。如果你意识不到的话，你是不会改变的，你更容易被这个潜意识所操控。作者最后说，过去一直如此，将来一直如此，永远都是如此。这就是这本书最大的魅力所在，薄薄的也不厚，但是它无愧于这个书名，叫一如既往，就是人类社会一如既往的这些规则。我相信他没有总结完，如果我们从东方的角度把孔子、老子的东西再拿出来总结，你会发现可能有很多重复，但也有很多新的一如既往的东西。这个作者最后给的建议是一条，说你了解了这些以后，希望你能够学会怎么学习。学习就是要少看预测，多看历史。我们学微积分，学量子力学，学相对论，这也是历史。你不要说这是数学，这是历史上发明的东西。所以你要更多的去学习历史上的事儿，历史上的道理，历史上的工具，历史上的规律，然后你才能够对未来有更清晰的预判，而不是寄希望于你能够预测下一个风口在哪儿，你能够预测下一个黑天鹅在哪儿，你做不到，其他那些看起来很厉害的人也同样做不到，所以你就可以少被骗很多次。谢谢大家，我们下本书再见。如果您听了刚刚的书觉得还不错，真诚的希望您可以点击播放页右上角的分享键，邀请您的家人朋友一同收听，也许您的分享就可以改变一个人的阅读习惯。我们平常都是读书，但是很少跟大家讲这个书是怎么做出来的。下周我们会请到中国非常著名的一位资深的编辑，他是前三联书店的总编辑李欣老师。李欣老师40多年一直在从事出版行业，并且做出了非常多我们大家耳熟能详的经典著作。那这次他带来的是他的人生传记，叫做《一生一世》。听这本书，你会回顾到特别多你熟悉的青春印记，你会想起很多著名的书浮现在你的面前，同时也让我们知道一个优秀的编辑是多么的重要。我们下期一起来了解。